所以你可以看到几乎每一个线都，如果说这样来看不太清楚，所以都还必须要放大来看。好，但是在这个图呢里面呢，我们去叠，好，用不同颜色呈现，好，像那个原本呢，好，成圆的本体，哈，它是紫色，然后那个地级原图也是紫色，然后我们呢用地图去叠的时候，去套的时候，就是会有一个复原图，好，因为那是有一些空在那边，我们用地图来叠，就是有个复原。我们用不同属性的颜色去区隔它资料来源是哪里，所以是透过这样子开始去重现这样子一个层次所经之处。然后我们灯外层次组成，因为它是本来就是植物构成的，所以说我们就用浅绿色来做一个图示。那好，那叠出来之后，发现那个地级资料里面有一些会比较清楚的，有一些比较清楚的。有一些比较清楚的，像这紫色的，这个比较清楚，好，然后有一些一边有一边没有，好，可蓝色呢，这个就没了，这个图里面都已经看不到了，地级图里面没有蓝色那一段，所以那一段我们只好靠以前的旧地图去把它呢做一个复原，那当然复原的准确性就没有像原本地级图那么精准了，那这个是因为我们是用现在的 GIS 图做地图，所以说那个局部范围的误差会控制在比较小的范围。好，那前面这个操作的过程呢，我就比较快的提过那接下来，因为我把它拆成几个档案，怕它单掉。换了很多图档之后会怕它单掉，所以说把它拆成几个档案。接下来我会呢，就是说依序介绍每一段我们的城墙、城门它的它的原来的位置那介绍完那个内层以及东外层之后，后面我们还有一些资料，就是说跟建总在谈的我们的那个旧城再生有关的就是我有拿了我们以前做社造的一个旧城原本那时候他们的一些成果的 PPT 那个部分呢就是也穿插来跟各位做介绍，然后最后面还有古都保存基金会他们也有做了一些套叠我也在今天有跟他们拿到了档案所以这个部分呢就是让大家可以稍微做一下那个比较好，那我们来为各位介绍这个就是局部放大好，我们以前可能大家没有机会看到那么大的一个细部的图因为我们看到就是一张完整的大图一个台南古城图。那你真的把那个小北门地方放大之后，你可以看到小北门，它在1875年，魏汉他们的图是这个样子。到呢1911年是去改正的说，小北门城墙，它其实有瓮城它里面有一个城门，一个城楼，然后外面还有一个，瓮城外面还有一个城楼，一个城门，所以说它的形貌非常的清楚，城墙你都还看得到。好，在地旗图里面，也是很清楚城门还有外面的那个部分，还有城墙，你可以看到突出的部分这些都是当时城墙上的一些给士兵住，或者是那个敌楼等等这些设施所以但是这一边就消失了，这边你看这地级到这边就不见了，它就变成了马路了，所以说这个部分在我们后来不得已只好用老地图来跟它比，因为在地级里面，地级你可以看到长这个样子。这边没有，那我们叠就这样子，很明确的，有的把它画上线，那因为这是以这附近所以说其他就不管了，然后这是它的周边的相关的那个土地定找的范围城墙的外面它有一些就是缓冲地带，然后这是我们去叠出已经消失的那个城墙，然后这是现在的，去抓那个点。去对，所以说就可以对到现在的地级图里面相对位置，概略是在哪里？那是小北门的部分，所以说我们可以看到它的旧的城的位置差不多是在之前的这一个以前的上宫山西所在那瓮城的位置呢，大概是在那个当地的那个
轮胎变得齐了，我画一个经过那个路桥西侧，就是说看刚才那个图到现地去比对，就可以看到原来它是在什么地方。那个稍微拉回去看一下。好，这是我们的建筑现在的都市计划和拆线换图了哈，你就可以看到这个公园，那个这算是那个公园北路这个地方你可以看到上面这个地方原本的瓮城所经之处在哪里所以这个都可以现地去看，大概就知道原本我们现在哪一个街角是以前的什么位置。那对下之后就可以看到它的一个旧迹经过什么地方，经过这个阶梯的下面。如果说我们呢要在那边画一个虚拟的铺面的话，或许就可以这样去点。其实，在台南府城，我们现在已经有做了一些，在台南现在已经有做了一些类似的铺面，可能大部分的朋友没有注意到。以我们最常去参观的安平古堡，那个安平古堡的铺面其实很有玄机各位可以试着去走走看。我每次都带同学去，故意叫他们去走那个铺面，然后就走一走，一下子要跳上花坛，一下子要跳下旁边的那个阶梯，就觉得很莫名其妙，为什么铺面会做那块青龙？你仔细看，发现它的铺面其实就是标示出原本热兰车沉积所在。然后现在呢，在我们的胜利路上也有类似的做法。胜利路上现在那个小东门的遗址那个地方考古挖掘挖出来之后，外面的瓮城它也是有做那个铺面呈现。所以说你走在那边，你会发现，为什么马路上有那个小石头，有那个小块的石头在凸出一个弧形，它就是在告诉你旧有的瓮城所在。所以类似的模式，如果说将来有心要做，当然，每一个成本的位置都可以比照办理的那我们会发现台南府城之前民国81年的时候，旧市政府那时候有立了一些那个石碑，一个一个去比对，发现这些石碑错误的一大堆。它的错误就是说，它钦差取节是在给你裁一个鹤那有的是还好啦，就在旁边那有的呢，可能就是说它地点就已经跟你的城比较没有关系了像它现在我们那时候去拍的时候，那时候是在明德国中的校门那里那个北边的人行道套叠起来会发现那个地方其实是在城外它也不在原本的城墙那个瓮城的本体所经的地方所以说它已经飘出去了位置就不对了那就是说有可能这些地方在之后，如果说做一些透地雷达或者是进一步的考古发掘，包括哪天挖马路的时候也会挖到东西的那接着我们很快的介绍下一段那下一段呢，我们看到这个是小北门到大北门之间这一段，就是最近引起大家关注的这一段因为它这一段呢，经过兵工厂旁边那条巷道321巷那一区然后接着一路拉到雁堂那一区，兵工厂那个巷道那一区然后那个一路拉到雁堂这边拉到我们的北门路上所以它北门路上瓮城是长这个样子那在这个图呢，在1911年的市区改善图还可以看到它的城墙还蛮清楚的，经过这个地方那在地籍图里面还可以看到一部分，公园以外这一部分有，公园以内没了地籍图里面没有所以说公园以外有的我就紫色，没有的用地图叠出来的就用绿色的我们现地去看呢，目前还在的就是这一个，那这一个就是树下这一次被挖掉的这个是在旁边，在北边这个巷道里面比较相关这是目前掌握得到的，但是地底下有没有，这个就是要靠另外一个部分的透地雷达以及之后考古发掘。可以看到相对位置，所以呢，我们大北门的这个城门是长这样的。那这个是讲那个城墙的部分所以说所经之处，在巷道里面的一段城墙可能有些朋友也去找过经过哪个地方？经过321巷旁边的巷道，像我们最近有在审这个部分的宿舍区有建议，就是说他要把这一户跟这个城墙的遗址做一个结合，做规划。那到了公园里面。
面哈，我发现有一件事情，不知道是该称许还是怎样哈，就是那时候我去对比的时候，发现他做了一条很明显的铺面，而且还做了这样子的造型。这个东西下面好死不死就是旧城经过的地方，我一则以喜，一则以忧，当然高兴他知道这个地方曾经有城墙经过，但是忧的就是你该不会在做这个时候把下面的城基挖掉，所以我一直不知道这下面到底还没有东西的接着在公园里面呢，它其实沿着步道沿着那步道的旁边就有城墙，我们再看这一段，这个就是这一次被挖掉的。那，我刚开始看到被挖掉，我也是蛮傻眼的那也是跟建龙一样，蛮生气的跟很多人一样都很生气。不过我后来，因为刚好有同学也在公务局服务，稍微去了解一下，原来当年我们做这些调查开了这些的座谈会的这些资料呢，历经4年多公务局里面。根本已经没有人知道以前我们做过什么调查，那边有什么东西。结果他们现在呢，在公园那边第一线管的人也是状况外，就其实应该是无知的成分非常的高无知了，因为他根本不知道这是什么玩意连那个字也都不去看，然后就把它挖掉了。所以这个部分也让我发现，就是我们市政府包括县市合并一些资料的交接以及呢，我们很多横向不同的单位的连结文化局做了什么资料出来，可是你公务局相关的业管单位，其实人事一直变来变去，到后来就没有人知道，这也是造成很多这些遗迹可能就是会在这种情形之下被那个破坏掉。好，然后拉过来，其实还有在过去之后，各位可以看到这边，这个也是的在过去其实还有一段。仔细一看沿着那个步道再下一点的地方都可以看到有一些就是说城角的残迹露出来所以那个每次带同学去都在那边找一下这边有一段，那边有一段。好，然后大北门，你看到它的位置是在我们这个路口，其实它是瓮城是这样出去的。那可以看到这个图有日治初期，那时候甚至有轻便轨道，所以说在我们网络上有一些老照片可以看到轻便轨道经过。这在公园铺地图里面更清楚了。台南公园设计的时候，他就很清楚告诉你这边有城墙。好，那可是地基图没有，地基图没有资讯，只好去拼，去叠，那但是找到旧基的地方就在这个地方。所经之处了好，那接着这一段呢，在成大的光复校区北边，这一段这几年也陆续有找到几段疑似遗址的，可是这中间又产生了一些讨论就是它到底是不是在原来的地方？因为当初日本人把城墙拆掉的时候，那些拆掉的那个断垣残壁呢，有些呢就被填在旁边的沟，有些呢被推倒，有些被移到远一点的地方去丢。所以我们现在有时候挖马路挖到这边有一小段东西，到底它是不是在原来的地方，还是说是被丢过来的？这也是一个问号。所以说，有关在北边这一段呢，有蛮多不同的讨论了那但是比较明确就是原本那个卫戍病院外面那一排并不是那一排并不是，那个位置已经飘出去了。这个也是同样去叠出来。那这里在之前人行道工程还有围墙工程没做之前，曾经我看到旁边好像隐约露出一段，现在好像也没看到了成大的这旁边大北从大北门到我们的小东南之间的一个管理。那小东门这边呢，后来因为这个考古发掘这一段后来有挖出来，有找到它的旧迹这个稍微看一下。